栽种多肉植物，不管状态如何，4件蠢事不要做。你有没有遇到多肉刚买回来状态很好，过了一段时间或者死掉了，或者叶片都掉光了，或者迟迟不覆盆、根系腐烂等问题？那是因为你多肉的养护没做对。今天我分享给你我的秘诀，保证你的多肉状态好。最后说到的一点，绝对是你养多肉一定要知道的技巧，而很多人却容易忽视，请一定要看到最后哦。大家好，这里是花花世界的频道。栽种多肉植物，不管状态如何，4件蠢事不要做。按照我的建议来做，大概20几天，让你的多肉改头换面。1. 不要大水浇灌。栽种多肉植物时，如果用的是潮土，不用浇水，过上7、8天，盆土完全干透再浇水。栽种多肉植物时，如果用的是干土，栽种好可以浇水，浇透以后不要再浇，直到盆土8、9分干的时候再考虑浇。等盆土8、9分干的时候，多肉大多都已经生根开始生长，就可以正常养护了。有些新手花友种下多肉植物以后，发现叶子不挺拔、发软，就觉得是缺水，在盆土不干的情况下猛浇水，结果把仅有的根系浇烂，长得越来越不好，最终整株都枯死。刚种下的多肉因为根系没有恢复工作，不能正常吸收水分，叶子是会发软的，等一段时间新根长出，自然就正常了，急不来。新栽种下的多肉植物，除了不要浇太多水以外，也不要叶面喷水。大多数多肉的叶子都比较厚，有些叶面甚至有一层白粉，喷水吸收不好不说，还可能把叶面的白粉冲掉，影响生长和美观。另外，如果温度逐渐升高，各种病菌开始活跃，经常给多肉叶面喷水，病菌大量繁殖，就可能导致多肉叶子腐烂或者长斑。2. 不要淋雨。健康的多肉植物春天可以适当淋淋雨，很容易激发活性，使其生长得更好。有些多肉淋雨以后，一夜之间叶子变得圆鼓鼓，长速也突飞猛进，是好事儿。但是要是你的多肉植物是新栽种的，还没有覆盆开始生长，就不要淋雨，否则害处大于益处，特别是在夏天。一方面，还没有覆盆的多肉淋雨，盆土长时间潮湿会引起根系腐烂，延长覆盆时间，或者导致多肉不能覆盆，状态越来越差。另一方面，雨中含有比较多的细菌，新栽种的多肉抗性比较差，容易被细菌入侵感染，出现意想不到的后果。自来水中的细菌含量就比雨水中少很多，浇自来水会更安全。3. 不要晒大太阳。新栽种的多肉植物养在光线明亮的阴凉处、散光处、半阴处就可以，不要养在有直射光的环境中，只有已经覆盆开始生长，才能逐渐见直射光。多肉植物和其他花草一样，在没有覆盆之前，根系是不能吸收水分的。光照过强，水分蒸发多，叶子就变得越来越干瘪、发软。除了覆盆慢以外，后期还很难恢复。有些花友栽种的多肉，种的时候是一大颗，覆盆以后就变成很小一颗，中下部的老叶子全部都干枯，只有最顶端的一点叶子是好的，就是因为覆盆时间太长，光照过强，湿水多导致的。有些本身抗性就比较差，叶子少的多肉上盆以后不遮阴养护，会直接晒死，压根儿不生根。有些花友担心新种的多肉不晒太阳会褪色，变得不好看，但是我们首先要保证它能活，第二优先才是考虑上色。4. 不要施肥。多肉植物种下以后就施肥的花友不是1、2个，至少这个夏天问我刚栽种的多肉施什么肥好的不是1、2个。多肉植物刚种下以后没有新根长出，压根儿吸收不了养分和水分，施肥没有任何意义。所以刚栽种的多肉不要施肥，
等浮盆开始生长再考虑施肥问题。因为这个时候多肉的根系有很多伤口，肥液渗透到伤口处，就可能导致伤口感染，迟迟不能愈合，不能长出新根。就算你的多肉已经长出了新根，新根还很稚嫩，抗性比较差，肥液浓度过大，一样是接受不了的。所以给今年新栽种刚覆盆生长的多肉植物施肥，也最好不要使用速效肥，可以使用一些多肉植物专用的缓释肥，相对要安全很多。只有健康生长的多肉植物在生长旺季，想让长得快一些，才可以使用速效肥，或者多肉专用缓释肥和速效肥一起使用。种多肉植物，不管状态如何，4件蠢事不要做。一般老手在种多肉都不会犯这些错误，而新手刚开始养多肉，心急就很可能会犯。多肉养护，你听明白了吗？本期内容就分享到这里，任何关于多肉的问题在留言区讨论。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见。